Hello，各位大家好，欢迎来到我的首播。对，欢迎来到，欢迎，非常欢迎。邀请好友一下。看有谁愿意过来了。不是吧？不是吧？我家网络好像又坏掉了。奇怪，我们继续我们的播。看谁会进来。我们就随便邀请。等我一下，我去换装。这支影片可能会拍比较久。作品角色。OK， 角色换好了。我们开始首播喽！我们开始播了，我们要开始了。等我一下哦。
所以会先离开。等一下，我有事情。等一下。等我一下。好了，我们继续读。我们这可能会分很多集哦，蛮多集的。所以以后你们要做好心理准备。蓝猫好强。我有一个朋友啊，他就认识他的好友，听说有蓝猫啦，我不太确定这个是不是蓝猫。看一大堆奇怪的名字，好怪。所以可以跟我加好友，没事。
412天。都是一大堆奇怪的名字啊！喂，别跑啦！别跑啦！卖跑！有兴趣的观众欢迎来看这次首播。兔子不去啊！在这。可恶！快点回来！安，各位，安。欢迎来到这次的影片。这次的影片应该算是比较特别。靠着我的技术，赶紧绕跑！狙击始终无扣。
我有预感，等一下过没，等一下会死。要收集椅子，又忘记了。哎呀！喂！哇！OK， 目前这个有12发子弹。可惜这个没掉。感觉等一下要晚上。哇！我必须要吃东西的。我感觉我在这个地方，我感觉我这次首播已经会死掉了，我就结束，希望是这样。奇怪，蓝猫好。不要狼皮了，我要狼皮换装成功。因为我快饿死，我刚刚差点饿死。他在干嘛呢？干嘛在这发呆啊？我们要做一个树木保护圈啊，就是被树包起来的，就是被树围起来的意思。你不要攻击我！你怎么？开枪！哇塞！我要把那只人放进去。
要死了！我要死了！我要死了！吃一滴血。喂！嘿嘿，被杀死了，最终还是被杀死。你们，好哦。只是为了他哥哥更哦耶！哎呀，狼皮露出来了。我看一下播了多久。OK， 我们播30分钟就结束好吗？我们先播个30分钟，不然拍太久，我的手机容量又不够了。我就知道夜幕逼近。哦，恐龙小子，你有够烦的。我手机容量会不够。Oh David, oh one two three。仍然 is。他们哦，没事，我还以为他们不去啊。喂，换一个人了，打死他！算了，我完了，是什么？我要死！救我！哦，差点就内脏黄泉。我说你们可不可以给力啊？喂！我才不要去那边呢！我宁可不去救小孩，我也不要死。你看入血量都这么少，还可以救吗？等我下，我们差不多再播4分钟就可以结束喽。
喂，不要！我宁可不要保证也不想死。看不懂英文，可以帮我翻译一下。哇！看我有一个移形换位，拿走。去上安亲班了。喂！你们不要一直追他，林北只剩一滴血了。啊，林北扔的东西嘞，变成你们10分钟，我就知道蓝猫离开了。Oh my god， 这个好吵。打上结束，我们就暂停直播吧，应该吧。首播啦，说错了，这是直播。哇！白白浪费一个子弹。这拿去烧一烧。有装修你还想在那边玩了？选什么？哇塞，还下雨。我但要看看那边的到底怎么样。这边是另外一个，这边是另外一个。
等我一下哦。好啦，今天的影片就到这边，我们今天的影片就到这边，我们下次再见，拜拜。